Hello， 大家好，好，我叫你。我叫 Queenie。那这一次你要跟大家分享哪一张钞票啊？今天想介绍这张钞票是我上期所提到的，就是A 国家举办共和联邦运动会，而 B 国家却发行这一届共和联邦运动会的主题纪念钞就是这张啦。OK， 小心拿。好，这张钞票再展示一下。这张钞票是由苏格兰的克莱兹戴尔银行所发行。这一届是第18届共和联邦运动会，在澳洲的墨尔本举行，2006年。OK， 我简单说说苏格兰的货币。OK， 苏格兰是英国的一部分，苏格兰、英格兰、威尔斯还有北爱尔兰组成了所简称为英国的联合王国。苏格兰货币称为苏格兰镑或苏格兰英镑。苏格兰货币和大多数世界各国的货币都不一样，它不是个独立的货币，它在国际上是没有汇率的。因为它的汇率就是苏格兰镑跟英镑是等值，它不能在国际上结账，所以大多数世界各国的那个钱币兑换商是不收苏格兰镑，只承认英镑罢了。原来如此。它也没有 ISO 货币代码。什么是 ISO 货币代码？ISO 货币代码就好像你去到那个 Money Changer 这种货币兑换商，它有些好像马来西亚就是 NYR 咯 ，NY 代表马来西亚咯 ，R 代表人民币咯，所以 NYR 咯。如果新加坡就 SGD 咯，新加坡 SG 代表新加坡 ，D 代表dollar 咯。香港的港币就 HKD 咯 ，Hong Kong dollar 咯。中国就 CNY 咯 ，CNY 代表是元咯，然后台湾就是TWD 咯，台湾 dollar 咯，还有美国就是 USD 啦。苏格兰镑跟英镑都可以在苏格兰地区使用，可是苏格兰镑不能在苏格兰以外的英国地区使用，就是它在英国虽然是同个国家，可是在苏格兰其他地区就不能用，可能会被拒收啦，因为它这个货币它不享有法定流通货币地位。所以它只能够说在苏格兰地区里面使用这个货币。对，明白。OK， 我在苏格兰的银行委员会 CSCB 查了这个苏格兰镑的法律地位啦。OK， 本质上它是一个合法的纸币，可是却不是法定货币。就像它是你可以合法用，可是却不是法定货币，他们只是承认英镑罢了。苏格兰发行苏格兰镑是得到英国国会的批准，它本质上隶属于英镑。目前授权了苏格兰的3间银行发行纸钞啦，就是这张纪念钞今天所讲的克莱兹戴尔银行，还有是苏格兰银行，还有苏格兰皇家银行。除了苏格兰外啦，英国的例如北爱尔兰还有其他的属地啦，就是英国的其他属地，就是例如马恩岛根西岛Jessie Island 这些地区都是类似有发行钞票，它的跟苏格兰的这个发行的方式地位都是一样。但是他们同一个点就是说都只能够在他们那个地区使用。对。明白。克莱兹戴尔银行创业于1838年。克莱兹戴尔这个名字是来自当地的一条河叫克莱特河。克莱特河是苏格兰第3大河。这条河经过了苏格兰最大城市是格拉斯哥。格拉斯哥就是克莱兹戴尔银行的总部。它的总部是在那边。对。克莱兹戴尔银行第一次发行钞票是1865年，所以整100多年了。在1987年就被澳洲的国民银行NAB 收购了。NAB 就是澳洲最大的一间是一种商业银行它旗下都有它收购了很多银行，就是除了在苏格兰之外，在纽西兰也是有收购其他银行啦。它是世界500强企业，也是世界50大面值最高的
银行之一啊。哇，这么强的啦！苏格兰举办过了3届的共和联邦运动会，就是1970年的第9届，1986年的第13届，还有2014年的第20届哈。澳洲也举办过了5次，可是2国却没有为自己的共和联邦运动会发行过纪念钞，可是也是有发行纪念邮票和纪念币。然后2个地区也是很爱发行纪念钞的，2个发行的纪念钞不少过20枚啊。就为什么偏偏自己的国家举办这个运动会却没有发行，反而是别的国家发行这个纪念钞？我买这张钞票的时候也是蛮多疑问，我也是上网去查一查啦。OK， 我发现了2个答案啊。第一个答案就是克莱兹戴尔银行的母公司，就是澳洲的国民银行，它是这一届第18届共和联邦运动会的主要伙伴。第二个原因就是克莱兹戴尔银行是这一届第18届共和联邦运动会的英格兰队的 sponsor 赞助商。它的赞助建立于它的母公司 NAB 就是澳洲国民银行的关系基础上。原来是这样。NBA 集团下的Bank of New Zealand 也是同样赞助其国家的国家队啦。我也在第18届共和联邦运动会的官网上查了这个 NBA 是那个 financial partner。澳洲是个很强的队伍它在共和联邦运动会除了第1届之外，第2到第21届的金牌数量都是前3甲。哇，很厉害哦！它是这一届的主办国它拿下了84金、69银，还有68铜，排名第1。OK， 苏格兰的成绩就会比较弱啦它是从第1届到21届只有2届拿超过10面金牌，这2届超过。这2届超过10面金牌。他在这一届就是第18届他拿下有史以来最好的成绩，就是拿下11金、7银，还有29铜，排名第6。这张钞票是流通纪念钞，流通的意思是讲，它这张钞票是可以拿来用的。跟上一张第16届共和联邦运动会的马来西亚那张呢是不一样的，它那个是纯纪念，它有溢价，你不可能买80拿来50块来用这个就是没有溢价，就是你拿10块钱去银行换10块钱回来。就是它可以拿出去外面使用，当10块钱这样子用的啦。对。但是我们上一次讲的那个50元的纪念钞就是不可以的啦。它是合法货币，你可以用，可是你不可能拿来用嘛，因为你买回来是80元嘛。对。然后这张，因为它要配合澳洲墨尔本的共和联邦运动会的开幕礼，它是同一天发行了，就是2006年3月15日发行。就公众可以去到银行去没有溢价的兑换了。纸钞人物是苏格兰传教士 Mary Saxer。Mary Saxer 被非洲人称为白人妈妈。白人妈妈可以解释一下吗？下面我会重点介绍好。苏格兰共和联邦运动会的团队徽标，纸钞后面是各类型的运动会体育项式，例如这个是举重，这个是拳击，这个是曲棍球，曲棍球你知道吗 ？Hockey。明白。然后乒乓球、标枪、橄榄球、花样游泳、骑脚踏车、气枪这个气枪那个圆圈这个标它是上下的，就是上半段会接上一张的钞票，而下面那个就接下面那张钞票。壁球，这个壁球它的拍啦，这个我刚刚我设的时候我以为是tennis， 后来我以为是网球的，后来我再查清楚那个网那个拍它是有不一样的，这是壁球的。这个壁球的啦。羽毛球、篮球，还有体操。prefix 是 CG。
CG 是什么意思？CG 就是 Commonwealth Games，Commonwealth Games 的缩写。明白。然后发行量呢，我是从这个那个 prefix 的来推算啦目测发行量是500万张，因为它是 CG1 到CG5。CG1 就有一个，因为它有6个数目嘛，6个阿拉伯数字嘛，说个10、百、千、万、10万，10万就是从1到99万9999，就是100万咯。所以 CG1 100万 ，CG2 100万 ，CG3 100万 ，CG4 100万 ，CG5 100万，总共是500万张啦。所以钞票你要知道它发行量，你就要从这个prefix 这个还有这个数字那个 prefix 来遗算了。原来是这样子看的。签名是 David Dobbin， 下面那排是他的职位 COO 首席营运官，在下面那排是 Glasgow 格拉斯哥，是个城市的名字。为什么签名会放一个城市的名字的？因为克莱兹戴尔银行的总部就是在这个城市。所以他就加下去啦。然后Glasgow 是苏格兰最大城市，英国第4大城市，人口230万。然后过后就是它的纸币纸钞的那个日期啦，发行日期2006年3月15号，是跟共和联邦运动会开幕礼是同一天的。我在网上有看到这张钞票是有 Spaceman， 就是央票。什么是央票？央票通常就是某国家或者某银行发行这张钞票，它会在钞票上放上一个 Spaceman 的字眼，前面背面钞票前面背面都会发上 Spaceman 的字眼，然后发给其他的商用银行或者国家银行，来给大家给它识别，给它去知道有发行这种钞票啦。说这个东西可以，这张钞票是可以流通的吗？不可以。不能，它是通常会写 Spaceman 或者在钞票上打洞或者写 cancer 类似这样的字眼啦。可能号码有些是 Spaceman 的号码是0000，有些是可能放9999，通常是没有不可以流通的，没有面值的。就是万一是常常是不可以用的啦。对。这2枚共和联邦运动会纪念钞，你认为哪一枚会比较值钱？哪一枚比较值钱？这是50万张这个发行是500万张。我会认为是这张马币的50元这张比较值钱因为第一是它的年份比较久远然后第二个可能是它的发行量比较少，所以它价格可能会比较高一点。分析到是对还是错？可以讲是对的，可是都会有意外啦。OK， 我在美国著名的线上拍卖及购物网查了2枚最近的销售记录，我2枚我都是拿 UNC 品项作为比较。什么是 UNC？UNC 就是unsecret， 就是未流通，这张钞票是没有折过，没有在市场用过，没有折过。类似这样子是吗？这也是 UNC， 就是没有折过，这样子的东西 cover 它我做一个表给大家看好。这个就是收藏纸钞品项的表，每一个标品项的纸钞的价格都不一样，就算是同一张，可是它的品项只是变1级，它的价格可能会折损1半。通常有条件的准许下，收藏家通常都会寻找 UNC 品项作为收藏品，因为它是最高的标准。这张图就是第16届共和联邦运动会纪念钞最近的成交记录，它在2020年3月28日以29.49英镑成交。另外一枚第18届共和联邦运动会纪念钞在2020年3月3日以29英镑成交，2枚的成交价钱都不相上下，所以价钱是接近的。2张的市价大概是一样，可是如果2张换去，每年的增值率却不一样。怎样不一样？第
第16届共和联邦运动会是以29.49英镑成交，换算马币是158.70，减掉发行价80元，剩下78.80吉。78.80吉相比于当年的80吉巴士价增长了98.58%，98.58%除以发行了22年等于4.48%，每一年的增值率是4.48%。第18届共和联邦运动会纪念钞是以29英镑出售，减去10英镑就是等于增值了19英镑，19英镑比起面值等于成长了198%，198%除以发行的年份14年了，所以等于每一年增长了13.59%。为什么第16届共和联邦运动会发行量比第18届少了450万张，而发行年份也比它久？为什么它的每年增值率会比它低？是因为第16届共和联邦运动会的纪念钞是纯纪念，它没有拿来用，所以每一张的纪念钞都是 UNC 品项所以它消耗量少，而这一枚就不一样，这一枚因为它是流通纪念钞，所以它虽然发行500万张，可是很多都拿去用了所以为纪念钞这样纪念来流通对，排除任何意外啦，未来这枚第18届共和联邦运动会的纪念钞的价格肯定会比第16届来的高，所以保值在 UNC 品项的肯定是会比它少。然后这张是 polymer polymer 不会发黄。对。这枚是纸币所以就变成如果它发黄可能更少数当它发黄的时候，就价值就会比较低了。就好像红酒这样啦，可能有个年份的红酒它量少，所以喝少见少，喝一支少一支的道理是一样的。所以如果是拥有这张就要好好保存，对吗？就算不是拥有这张啦，你拥有纸钞你就可以好好保存。这枚是我上一期所介绍的马来西亚第16届共和联邦运动会纪念钞，而这一枚是我这期所介绍的第18届共和联邦运动会纪念钞，哪一张会比较吸引你的眼光？欢迎在上方的资讯卡投票一下，这张是 A， 这张是 B。